是大哥，哎，拿着好了。哎呀，小两口吃这么多海鲜，家里有矿啊？哪有矿，大哥？这海鲜啊，在我们当地很便宜了。真的假的？对呀、这一个菜才花几块钱呢。快，给我来一份。用不了这么多，大哥。这一张啊，冰箱都塞满了。来，我给你介绍一遍。扇贝肉，咱们家扇贝肉啊，给两3包。大海那边热排骨啊，鱿鱼煲子给两3大包。生黄肉来2包。大个鱿鱼须啊，给2包。花甲肉给2包啊。现在在咱们家下单哥几。